啊，哈喽，水哥，王者荣耀全服更新啦！我们来看一下都更新了什么内容哈。他刚才一开局有个小鹿跑出去啊，然后更新之后主界面也跟主正服的那个是一样的啊。今天那个上线了一个新英雄啊，叫做云中君啊，云中君好像是定位战士啊，战士，看见没？就这个啊，头像都已经出来了，就主界面那个鸟人。带着翅膀的鸟人啊，这个好看见啊，这就是云中君啊，闭着眼睛啊，不是他背景故事里面说他是个瞎子啊，被人打伤了啊，这是什么？还是鬼谷子复活之后，然后他又去袭击人类，然后被北欧了啊。然后面又给敦煌太一给救下来了，属于敦煌太一的。助手了啊！我们去看一下这个英雄他怎么玩哈，他的技能啊，找到战士云中君，带个闪现吧。然后我们开始啊，好，马超被下架了啊，马超被下架了，那就大小姐吧。准备好，我们用瑶吧。云中君和瑶是 CP 嘛，我们看一下他们两个在一起。在一起会不会搭配啊？我们暂停一下，把这个加载要半天。好，我们进来了啊，看见没？这个云中君会飞啊，站立的就是飞行的啊。他好像可以直接穿墙，看见没？可以穿墙啊。这个就是云中君的好处啊，墙对他就等于无形啊，地图就是这么厉害啊。这是什么？哇，这抓人好厉害啊！哎。哦，那个瑶有台词出来了啊！等一下我们去做一下。今天我们先玩一下这个啊。啊，他这个蓝条好像是怎么地啊？二技能是什么？大招。啊，大招就是飞过去，然后那下面有一个什么东西。这个技能感觉怪怪的啊！他是没有蓝条的，下面那个技能好像是打完之后有恢复那个。就相当于是一个，哎呀，蓝条没掉之后，它就会落地啊，然后变成红条，红条之后，红条满了之后，它就会飞起来。其实它就一直都是在飞行的啊。我们看打人，它只要普攻是吧，它的蓝条就会保持着，它就可以一直飞行。不是我，真的不是我。哎呦，哎，这个瑶的台词还挺好听哈，哎，他怎么不飞了？飞喽！狼来了，会叫狼来了啊！哎呀，哎，你看他的普攻其实还挺远的，看见没？是吧？这个还挺厉害的感觉。我们看一下他挂掉是什么样的，能不能把我打死？好，那我们就演示到这里吧。后续再展示更多的吧。我们要去更看一下更多体验服更新的内容啊。